我亲爱的小伙伴们，现在是中午的1点45，大圆准备上个镜。Hello， 小伙伴，上镜说两句哈。本来我今天的计划呢是中午睡一觉，睡到个2点半来钟起来，跟每天都一样，拎着健身包，咱们健身房走起。从健身房出来之后呢，咱去一圈大润发，溜达一圈，买点东西回来。计划的挺好，但是计划赶不上变化快哈。之前我只知道我们这边6号开始午夜12点封城，只进不出。7号呢做全员核酸，但是刚刚接到一个电话，从做完这次全员核酸之后，不能说出席，就出入任何公共场所都需要携带48小时核酸检查的证明。也就是说，你不只是去大润发，也就你去哪儿你都要有证明，包括乘坐公共交通也需要有这个证明。那我就在想，再出去就不是特别方便了。因为现在受疫情的影响，条条框框挺多的，那咱就别给人家国家添麻烦，是不是？你需要啥东西，你撒楞的，你缺啥你就买回来，就搁家待着吧。所以就改变了行程。老唐已经过来接我来了，他也要买点东西，然后我们2个就相约去大润发，一起去逛一圈超市，买点啥，完了再说。就真的，你如果要是逛大润发超市或者干啥都需要这个核酸证明，就真的太不方便了。所以我就提前买点东西回来吧。而且他这个7号、6号开始封，7号做全员核酸，具体他封几天也没说呀。先准备着吧，是吧？走，咱下楼。下楼，把我今儿上午收拾出来的2袋垃圾扔了。这外边吹的风都是热风。我还有个快件呢，一会儿回来的时候再取吧。来，跟老唐汇合了啊，咱俩现在就直接奔大润发去呗。大润发完事之后，你是不是你家也得备点菜呀？正好看。再看看呗，买点啥？给你妈啥的，买点那种土豆啦、茄子啦、洋葱啦，这些东西能放住的，买点行，搁2天。是。完我俩就看着买啊，伙伴们。到了，找个地儿停车。说这回你车就省了吧？开吧。大润发的人都多了。啊？楼上没有吗？都这么多吗？一车一车买吗？进来了。我们直接奔巧克力这边来了。是这个吗？对，就这个德芙。来，现在没搞活动，14块9来俩。来俩。看到了这个叫全麦蛋糕，我想买一个。直接从楼上下来了，这不能搁楼上转了，看见啥都想吃。看看菜吧。买点肉呗。哎呀，牛奶，对，牛奶到前边看。今儿西芹挺好啊，很新鲜，来一颗。我看到这个正大的午餐肉，这是鸡肉的，我说来一个尝尝，是吧？来一个。好，不逛了，就这些吧。买完单出来了啊，然后唐胖子在这说他饿了。哎，你不说减到110，自己吃个全家桶吗？对呀，我今儿109.5了。那你想来个肯德基全家桶，我给你买一套，你吃呗？你吃不？我。你吃就行。哎，你为什么总带着我呢？我可以买，但我可以看你，谁咱俩就整一个。那吃呗。走，肯德基全家桶，伙伴们，就吃一个能咋的？都梦想3年多了。老唐在这一个劲儿的怂恿我。再配上点肥仔水。你给我滚！你肥仔吧，走，那就全家桶买着。你这事儿是不是惦记我好几年了？是啊，我说赶快110吧，都109了。走，全家桶，买着，伙伴们。来吧，看看全家桶里边都有啥。老么狠了，全家桶来了。到这儿，人老唐又不吃了，又说太油腻了，让我跟他吃。我说我吃不了几口，他又不买了。然后点了一个比利时的什么巧克力，这个。完，我给他点了一个上校鸡块，我点了一杯拿铁咖啡。
都点完了，又加了一对奥尔良的鸡翅，一会儿到车上让这哥们儿吃。哎，老谭，你说我现在瘦下来了，反而不想吃那些油腻的东西了。我也是。你咋的了？你瘦了吗？我怕油的，反胃。哎呦我天，健康了啊，好的现象。那看红烧肉想吃。我也馋红烧肉。哪块？别买了，胖。到车上了啊！我的一杯拿铁，鸡块，对方战友来看看，好吃吧？15块钱的鸡翅啊，那慢慢让他吃吧。来，从大润发出来了，现在咱出发，这是去哪儿了，老唐？哎，我想缝把套，太磕碜了，你看小伙伴看看都包浆了。你可别看了，那么磕碜玩意儿，丢人现眼，别往外亮了。行。完了那啥，买点菜，你刚才说要买大白菜啊？你想吃白菜了？白菜、冻豆腐。土豆，你净吃那玩意儿都冬天的玩意儿，现在谁还整冻豆腐白菜？你咋想吃这口了呢？就想吃大冻豆腐炖白菜了，还磕巴了呢。五花肉，那就你走完之后上新都或者上大厅那边买菜去呗。啊，对呀，离着近，就是公园那样的。行，完我看看我也再整点啥。我早上买的胡萝卜咋没了呢？我一会儿再买点。买。来，开车进来了，妈，这都车呀！老谭，你整起来能出去吗？这定做棉被、蚕丝被、批发、红布、白布、黑布。幼儿园小孩的被都在这做的。对呀。那你去吧，我在车上等你。来，小伙伴们，他没找着做这个把手的地方，但是我刚才给他刷了，就这样就挺好了，省钱。做这个套得30多块钱，我这给他刷干净了，就省钱了。现在人工贵呀！哎呦我去，我都没跟你要人工呢。一会儿给我买菜吧。行。现在我们来到了菜市场，我俩都要买点菜啊，买点菜备着。到那个拐弯那小菜棚，他们家菜品种还挺全。就这儿了，哎，这柿子5块钱。多好！哎，柿子你买点呗，老唐。买点不？买点这个柿子，这个炒着好吃，给老唐挑的。然后他想吃豇豆，豇豆现在10块钱一斤，小伙伴们。我说你就来1小把吧，够吃一顿的就行。完他又过去挑点土豆。进咱小区了，取个快件上楼，把我爸买回来的菜再切切冻冻。到家了，我就把东西都撇这儿了。把快件拆出来了，就是这大背心子，还是在某抖音主播直播间买的，跟我上次那几个大背心子一家的。打开就是这样的图案，就非常简单的一个大白 T， 肥肥大大的，我喜欢这种。然后底下配一条芭比裤，完配一个小白鞋，就很好看，我喜欢这么穿。我把菜啥的整理出来，然后再找2件衣服啥的一起给它洗出来。那边把衣服扔到洗衣机里洗去了，然后这边就是把这个牛奶放到冰箱里。这次买的是低脂牛奶，我现在都喝低脂脱脂了。以前我还跟你们吹呢，哎呀，伙伴们，差那点热量吗？能咋的呀？不行，现在我差。我喜欢把它摆到冰箱里头，就瞅着立着。黑巧克力拆外包装，我们就给它放到柜儿里，放到我屋里那5斗柜儿。晚上特别饿的时候，我就会吃一点儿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就是有那么一点点的饱腹感，就是吃到点甜味儿了。这一定是黑巧克力啊，吃点它就觉得挺好的。减肥期间可以吃一点没关系的，收起来。别的收起来了，但是这次买的这个葱，我是准备给它切成小葱花冷冻保存。就是我觉得这个法子特别适合我，一次炒菜的时候放那么一点点儿，很提味儿。但你说如果你要放在那儿不吃的话，你就或者吃的特别少，它容易坏。冷冻的法子非常好，切成葱花直接冻。这边胡萝卜买了2根，我也准备给它切成片儿，我试试切的菱形片啊，然后给它冻起来。这个香菜买了有了2天了，也一直没吃呢。你看这都有点蔫巴了，我准备给它洗出来，然后切成香菜末直接冻也很好。这次又买了一点口蘑，觉得还不错。哎呀，买的时候挺好，这稍微一放袋里头，你看就硌了。这些口蘑准备一半给它切成块，一半切成片儿，直接冰箱冷冻保存，我觉得应该不错。因为之前那个香菇我就直接冻的，我觉得没问题。我觉得口蘑也可以，那就洗洗，慢慢鼓捣。
首先香菜切完了，伙伴们，香菜是可以直接冷冻的哈，这是我之前冻的，装一起没关系的。这个法子就很好，但我这次就等这些吃完我再冻了，不能总是这么掺来掺去，把沉的都压底下了，是不？然后咱给它冻上，然后我把那个葱切出来，也给它冻上。现在是我切的一部分葱花啊，这叶这地方还没整完呢，我有点辣眼睛了，先给它装上。就这么直接冻啊，伙伴们，直接冻特别好。我炒菜啥的，特别我用橄榄油属于低温油，我也不用等油热了，我就往里一扔，它也不崩。完炒出来那个菜的味儿还不错。完我接下来把那些叶都给它切完，都装上去。冷冻大葱啊，伙伴们，来都装好了。我这眼泪噼里啪啦掉，冷冻。现在我们眼前看到的是口蘑，一半切块，一半切片儿。我是第一次冷冻口蘑啊，因为这口蘑你买回来，你比如说你今天买，明天不吃它就不行了。所以说我就想吃怎么办？冻起来，我就替你们试验一下啊，一半块，一半片儿，就这么直接冻，生冻，我看看能行不？这边是块儿，这边是片儿，直接冷冻。最后2根胡萝卜，一部分切片儿，一部分切丝儿。这就是我切的片儿，伙伴们，就已经是我最好的刀工了。看看，看看，就是切菜吧，就是肉烂在锅里。我觉得不是很重要它的形状，分成3袋，这就是配菜。也许我那个胡萝卜片儿不尽人意，但我这胡萝卜丝儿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成功不？哎呀，这是啥水平？分2份。胡萝卜冻没事啊，伙伴们，大圆亲测过。2根胡萝卜分了5份，就我们家要是1个月，我估计都没啥事儿。况且我现在吃的也不多，5包胡萝卜冷冻。好，这厨房都收拾完，都擦完了，屋里头我把门打开了，通通风，这一股大葱味儿。然后把洗的衣服晾上，再洗2件。洗衣机里继续洗衣服，翻出来2条裙子给它熨出来。衣服熨完了，这个是该洗的都洗完了，窗户打开通通风，然后我就收拾个人卫生，全都忙活完了，个人卫生也收拾完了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35分，我亲爱的伙伴们，咱明儿见。